可惜。都放下了。但是出路可要找对呀。名师一直直而明路，这条路就是出路。徒儿啊，可有步步走在出路上啊？有没有？有。可有步步踏在出路上啊？亦或是喜欢逛逛大街小巷、街巷弄？名师一指，就指这么一条路，就是出路。徒儿们把这两个字说一遍：出路。今日为师要讲的就这两个字：出路。自己吧。办道呢？又跟着说一遍：修道修自己，办道办大体。修道修自己，办道办大体。再一遍。修道修自己，办道办大体。所以踏在出路上，徒儿左有同修，右有道伴，后有后选，前有前贤，是一个人走吗？不，在出路的过程中，徒儿必须注意四部曲。这是今日为师要告诉徒儿的四部曲：出路之道，出路之道呢？一，写上一。何谓出路之道呢？一，相信是学道的出路。为师修游戏三昧仪，多说一遍。游戏三昧。不是学界天人合一班吗？看来徒儿学的还是游戏三昧的，所以啊，今日为师话不多说，就用游戏的方式让徒儿去体验真理。徒儿说这样好不好啊？好。第一题什么题啊？念一遍。徒儿别闪着了。相信是学道的出路。我是想啊，先给徒儿猜猜谜语，开开智慧，怎么样？好，就细细听着了啊。题目是是圆不算圆，一点天盖先，中间细金线，自然露天泉，猜一物。知道答案的徒儿就静静地站
起来。知道答案了的，想到答案了的徒儿，静静地站起来。别商量啊！徒儿笑一个，徒儿笑一个。在座徒儿看什么？看什么？东张西望的，想答案呢。徒儿想多久，就等于浪费时间多久。快点啊！是圆，圆圈之圆，不算圆。知道答案的静静啊，别喊啊，静静的站起来就好。徒儿想多久，就浪费时间多久。是圆，不算圆。一点天盖先，中间系金线，露天泉。诸位点传师徒儿们啊，都知道答案了吗？知道吗？知道了没呀？知道了没呀？不知道就坐下，不知道还站着，是知道了的站起来。徒儿想多久，就耽误时间多久。去找张椅子坐着去。站着的徒儿啊，会否觉得坐着的徒儿耽误了徒儿的时间呢？会不会？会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我是想，还是拿个苹果来咬，比较不会闷。
弃徒儿啊，也永远会给徒儿机会，只要徒儿肯用心，只要徒儿肯尽心。再来一次，徒儿们都坐下好了，看是否每个徒儿都能过关。看另外一题好了，一柱能擎天。